据 CNW 报道，美国的扫描鹦鹉无人机能够看清地面上咖啡杯里冒出的热气，而中国针对这一军事情况研发出一秘密军事装备，这将是对美国军事力量的沉重打击。那么这一军事秘密装备究竟是什么？那就是雾霾。哎呀，这报道咱也不知道是真的是假的，但是有数据统计了，全球每年因空气污染致死的人数高达800多万，这话可不是打岔。面对雾霾，天津的同学那是深有感脚啊，骑车上班那跟开飞机似的，这雾霾好家伙太厉害了，把当年的小燕子都给摧毁成容嬷嬷。有些人死了他被埋了，有些人活着他也被埋了。不过大伙儿也别害怕，人类啊是最牛叉的物种，科学家不研究了，近年来人类这个鼻毛呈几何倍数增长，以此来抵抗雾霾。你瞧这位大哥，好家伙，这鼻毛都能编麻花辫了，以后你搞对象不看身高长相，不看有房有车，看鼻毛。哎，带我鼻毛及药时，少年娶我可好。不过当靠人类自身进化确实有点慢，幸亏我们生活在一个科技的时代里，勇敢的小伙伴们想尽着一切方法对抗。普通青年是这样，文艺青年人家这样，二逼青年是这样，科技青年是这样的。知识就是力量，咱还得说这个科技青年的招高，但是究竟空气净化技术哪一家强，那还得听我二伯给你讲一讲。您瞧，这就我们家上有老下有小，他可给我帮大忙了，屋里有个尘埃呀、毛发呀、细菌病毒通通拿下，全亏了这三层滤网。哎，有的呢可不行啊，网眼大的跟筛子似的，嘛用不管，就跟买了个鼓风机似的。您看咱这个第一层过滤的是尘埃毛发，第二层是细菌病毒，PM2.5 那小菜一碟，滤镜率高达99.99%。第三层的活性炭，哎，吸附面积相当于224个足球场，甲醛根本不在话下。让您说怎么样，光滤的干净还不行，还得快呢，这可不是一个慢工出细活的事儿。您瞅我这屋，半个小时那空气滤好几轮了，就跟生活在大森林里一样。这可不是光我说好，人家获得的是 AHAM 美国家电制造商品质认证啊。有人问我，哎，你这得多少钱那么好？我跟您说啊，嘛钱不钱，乐呵乐呵得了，你少得两场感冒不嘛都有了吗？雾霾这倒霉玩意儿啊，国家该治理得治理，咱老百姓该过日子还过日子，不要因为雾霾影响了健康，咱还得对自己好一点。说了半天到了鬼期，哎，您可别忘了，我们家用的是安利一心空气净化器。